保存蚕豆切记不要焯水和直接放进冰箱里面保存。今天我就把保存蚕豆30多年的方法分享给大家，这样保存出来的蚕豆放上1年，口感跟新鲜的一样好吃。首先我们准备一点蚕豆，现在正是蚕豆大量上市的季节，先把蚕豆给它剥出来。蚕豆是季节性的蔬菜，过了这个季节就很难吃到新鲜的蚕豆了，所以现在多的时候我们剥一点，将它保存起来，以后想吃的时候慢慢吃。一会儿的时间我们就剥了这么多，我们保存的时候看自己的需求，多保存一点，然后直接把蚕豆倒进蒸锅上面，再将它铺均匀一点，然后再盖上盖子，上气之后我们给它蒸3分钟。蒸好之后打开盖子，蚕豆我们用这样蒸的方式，这样口感会更加的好，主要是里面的水分不会积藏太多，吃起来软趴趴的。我们先给它放一边，让它自然放凉。放凉之后用勺子将它盛起来，再准备一个食品级的保鲜袋，将放凉的蚕豆装进食品袋中，根据每一次吃多少放多少，然后再将它收紧口袋，再打上结。这个方法真的是非常的简单又快速，特别的方便。全部包好之后再放进冰箱的冷冻室，把包好的蚕豆再放进冷冻室里面，最好是放进这种带抽屉里面的，这样不会将它风干，吃的时候真的是非常的方便。拿出来直接解冻，稍微再将它焯一下水就可以吃了。用这个方法保存蚕豆放上1年，口感跟新鲜的一样好。喜欢的朋友可以试一试。